新年是什么声音？是生活的声音。一日三餐，吃得饱，穿得暖，平淡中藏有深爱，就是幸福的生活。新年有看得见的声音，有一种语言在宁静中成为了沟通的桥梁，帮助聋人群体听见世界的精彩。新年是团聚的声音，一年一岁，一欢喜，一家一聚，共喜乐，一起举杯敬此年。新年是美食的声音，美食出于味道，而快乐源于简单。